俄罗斯现在是深谙打不过就加入的原则呀。我们知道，俄乌冲突的看点已经不再局限于战场的你输我赢，而是扩大到国际地缘层面的较量。或许是在伊朗危难之际帮了俄罗斯一把，俄罗斯居然准备出售苏35战斗机给伊朗，并且相关信息已经得到了美国情报界的证实。要知道，俄罗斯将苏35战斗机卖给谁都可能是平常的武器贸易合作，但这个时候卖给伊朗，无疑是在扇美国的耳光，还是指名道姓那种。因为美国对伊朗是有制裁的，尤其是武器禁运这方面，伊朗很长一段时间内都无法买到先进的战斗机，没有先进的战斗机，伊朗就无法在叙利亚战场和以色列对抗，就无法在波斯湾震慑美国的航母。而就在12月9日，美国指责俄罗斯向伊朗提供先进的军事援助，包括防空系统和战斗机。白宫国家安全委员会发言人约翰·科比称，俄罗斯正在向伊朗提供前所未有的军事装备和技术支持，双方的合作正在深度化。约翰表示，俄罗斯希望引进一条无人机生产线，以应对乌克兰的压力。而伊朗的飞行员则在俄罗斯进行苏35战斗机的驾驶训练。科比援引美国情报界的评估称，伊朗可能会在年内接受苏35战斗机。哇，这不是妥妥的打不过就加入吗？而且美国这次对外透露的信息可信度，火力军觉得还是蛮大的。首先，从目前的国际形势和西方对俄罗斯的封锁看，俄罗斯出售给伊朗苏 35S 或者交换无人机生产线都是有可能的。毕竟此一时彼一时，现在俄罗斯不可能给美国面子了，也不可能顾及美国人的面子了。尤其俄罗斯对无人机生产线的需求现在非常强烈，尤其是那种低成本的自杀式无人机。这种武器装备制造难度低，能够快速生产，而且成本也低，对于打击乌军前线的装甲部队或者低价值军事目标能起到很好的作用。要知道，在没有伊朗的无人机之前，俄罗斯打击乌克兰境内目标都是要发射空基巡航导弹和陆基弹道导弹的，其造价不菲，战争成本实在高。但如果有了伊朗的自杀式无人机生产线，那对于西方的武器供应将会造成很大压力。向西方国家军援过来的海马斯和一些主战坦克都会成为俄军的猎杀目标，正如之前乌军用自杀式无人机追着俄军坦克打一样。而且，若是俄罗斯向伊朗提供苏35战斗机成为现实，将会很大程度提升伊朗在波斯湾的影响力。要知道，在波斯湾的对面，沙特和卡塔尔都是有着美军基地的，而且还部署了数量庞大的 F-15战斗机。以伊朗目前的空中力量是无法应对的。可一旦伊朗获得了苏35战斗机，力量平衡将会被打破，伊朗的中东事务介入能力将会直线提升，对俄罗斯来讲是一举两得的事儿，他没理由不做。同时还能报复美国的围堵，何乐而不为呢？可以说，俄罗斯这一手增强和扶持伊朗在中东的影响力，对美国的围堵是非常有效的打击手段。因为美国在中东最怕的就是伊朗做大，伊朗和美国之间的仇恨本来就根深蒂固。在美国空袭了苏莱曼尼之后，伊朗和美国的关系一度到了战争的边缘。再结合目前的俄乌冲突局势，美国此次对外公布的这个信息可信度显然很高。而且伊朗的无人机的确出现在了俄罗斯，伊朗也承认了俄罗斯购买过自己的无人机，所以接下来俄罗斯和伊朗之间的军事合作，不管是项目还是深度，都不可能受到西方的影响了。那大家有没有想过，伊朗为什么会有如此先进的无人机技术呢？这事儿其实和美国脱不开干系。2000年之后，由于美国介入中东一片乱局，反而令伊朗有了接触美式先进无人机的机会。比如获得 MQ-1捕食者无人机残骸，以色列哈比自杀式无人机残骸，甚至在2011年和2018年，先后通过电子战手段捕获 RQ-170无人机以及 MQ-9无人机，不仅令美国大惊失色，更令世界各国惊叹不已。原来伊朗电子战手段这么强，就是在此基础上，伊朗充分发挥动手能力强的特点，发展成体系功能各异的无人机，从侦察到攻击，从小型到大型，从常规到隐形，应有尽有。
今年5月份，伊朗外公开了第313地下无人机基地，作为伊朗第一个无人机专用地下设施，不仅占地面积大，而且展出的无人机数量型号都很丰富，近100架机型和配套弹药都很新颖，还包括了首次公开露面的无人机空射巡航导弹。可以说，之前伊朗在捡美国无人机进行仿制，现在已经可以成为规模体系不断推出新品，甚至发展水平超过还在使用单反照相机的俄制无人机。而且在沙特和阿联酋打击也门胡塞武装时，被击落不少更加先进的无人机。伊朗方面同样可以获得残骸研究，不知道这一波美国算不算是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当然，伊朗用无人机换苏35这事情也并非一蹴而就，在过去的30-40年里，伊朗的国防装备发展一直都受到了限制。因为联合国的限制，伊朗一直无法获得国外的先进装备，其空中防线长期有老旧的米格29A、米格21、F-14A 和 F-5战机防卫，而相比较于周边的台风、阵风、F-15甚至是 F-35战斗机，伊朗的老旧机队几乎没有任何抵抗的能力，急需进行升级换代。直到最近几年，由于联合国对其禁运的力度逐渐削减，加上今年俄乌冲突的爆发，伊朗才终于有机会采购国外先进的装备，全面提升本国陆海空三军装备的技术水平。在2002年1月，伊朗就和俄罗斯签署了一份价值上百亿美元的防务协议，伊朗将采购大量的俄制装备。当时外界认为，这些装备将包括苏30和苏35战斗机、S-400防空导弹系统以及 T-90坦克等。直到9月份，伊朗才公布他们计划采购的到底是哪一款俄制战机。据外媒9月4日消息显示，伊朗的空军指挥官哈米德·瓦赫迪准将公开表示，伊朗将不购买苏30，而是采购24架先进的苏35战斗机。按照俄罗斯此前和埃及、印尼以及 PLA 所达成的采购协议，这24架苏35的价格大约在25亿美元左右。这是一笔大订单，尤其是在俄罗斯现如今的情况下，伊朗的这笔大订单可谓是雪中送炭。苏35作为一款长航重载的多功能战斗机，能制空，能进行对陆对海打击，对伊朗来说非常合适。伊朗国土面积较大，且美军在伊朗周边部署了众多的基地，还有航母战斗群长期部署在海湾。伊朗需要一款先进的战机来充实其空中防线，但仅24架显然不能满足伊朗的需要。实际上，在完成首批24架的订单之后，伊朗还将追加第二批36架的订单。唯一不同的是，这36架将会是在伊朗本土生产，这将帮助伊朗有效地提升该国的航空制造能力。此外，伊朗现在已经派出了30名飞行员前往俄罗斯接受苏35的飞行培训。从选派30名飞行员的规模来看，伊朗甚至会采购更多的苏35，而不只是60架。在交货问题上，伊朗的这批苏35的交货速度也将是相当快的，因为伊朗的这批苏35已经有至少17架是现成的。为什么会有现成的？这还是因为美国的原因。在2018年的时候，埃及就曾向俄罗斯订购了24架苏35，但因为美国的长臂管辖，埃及最终放弃了这批苏35，但当时俄罗斯的共青城飞机制造厂已经为埃及生产了至少17架，并且其中一部分已经刷上了埃及空军的标志。然而，最后这批苏35都只能停在了制造厂的停机坪和机库内，所以伊朗所采购的苏35实际上就是接手埃及的那24架。不过，伊朗或许会对这批战机提出改进要求，毕竟伊朗和埃及二者的装备体系不一样，所以俄罗斯将会对已经生产出来的苏35进行返厂，进行一定的改装，最后交付给伊朗。首批的交付将会在明年初，甚至提前就能交付。事实真的很难预料，谁能想到最后便宜了伊朗呢？但也不能否认，俄罗斯和伊朗的军事合作其实也说明俄罗斯现在的处境非常尴尬。按道理，像俄罗斯这样的传统军事强国，常年居于全球第2大军事强国的地位，竟然要降维和长期引进俄式装备的国家进行军事合作，尤其是要引进伊朗的武器，这都从侧面说明俄罗斯的军工产业发展这些年是存在问题的。
首先，俄罗斯对外求购武器，而且几乎只能从伊朗引进，这说明俄罗斯在武器发展过程中常年坚持了产业链闭环。购买俄罗斯武器的国家很难向俄罗斯提供同类产品，也没有这类产品的库存，这和美国完全不同。美国的 M777 的炮弹都能从韩国买到，实际上美国的很多武器装备都有在盟国生产或者组装的实践经验。从俄乌冲突也可以看出，让盟国具备这种能力，对于在战时的弹药补充非常重要。这或许也是俄罗斯今后考虑的问题。对于那些并非顶尖的武器，多培养一些盟友的组装和生产能力，并非是一件有弊无利的事情。其次，为了维护和伊朗的关系，除了俄罗斯在地缘层面对伊朗的帮助，几乎就剩下武器装备的支持。这也说明俄罗斯的中东影响力局限性。虽然美国对中东的影响力也体现在军事层面，但美国的金融和经济对中东的影响也很大。俄罗斯则比较局限于军事层面，而且影响范围也不能和美国相提并论。放到如今的俄乌战场上，俄罗斯啃老本的弊端更是暴露无遗。前段时间，俄方不仅人员伤亡和常规武器损失成谜，光是那些压箱底儿的明星武器也折损了不少。据各种小道消息，且俄方还没确认的报道，俄罗斯军队已经损失了9架苏34战斗轰炸机，还都是被乌军的便携式防空导弹击落的。而俄军的苏34总共也就127架，等于不到2月时间就折损了7%。更肉疼的是，就在俄乌双方正要劲儿的时候，莫斯科号光荣级巡洋舰由于爆炸起火而船体受损严重，结果在返修途中沉入黑海。西方媒体说这是被乌军的海王星反舰导弹打爆的，俄方没确认但也没否认。俄军本来就只有4艘巡洋舰，除了1艘是核动力，其他3艘都是光荣级巡洋舰。现在莫斯科号一沉，剩下的还不够4大舰队平分，真是一个大写的尴尬。俄罗斯军工没落，归根结底就是苏联解体、经济萎靡，最终导致军工业长期失血，技术与人才流失，不得不与伊朗这样长期引进俄式装备的国家合作。目前，西方对俄罗斯支持伊朗武器装备和对伊朗卖给俄罗斯无人机说3道4，但俄罗斯也有自己反驳，就是西方对乌克兰的军援武器，妥妥一副以彼之道还施彼身的做法。俄罗斯驻联合国代表瓦西里内本齐亚警告西方援助基辅的武器供应商将面临法律后果。瓦西里内本齐亚称，俄罗斯长期跟踪并销毁那些向乌克兰运输武器的车辆。由于西方武器库存的数量下降，华盛顿及其盟友最近一直在努力与第三方积极合作，从他们那里购买武器和军事装备，并将其运往乌克兰。当然，这些让火力军来看都是双方的舆论战，毕竟谁也不可能直接发动战争手段来制裁对方。而那些北约武器之所以能进入乌克兰，还是俄军的侦察能力不合格，不然乌军前线就不会有那么多海马斯多管火箭炮出现。当然，若是考虑深一点原因，就是俄军不想与北约发生冲突，因为北约支援的武器大部分都是通过波兰、乌克兰边境运输过来的。本来波兰与俄罗斯就是世仇，要是一不小心擦枪走火，很可能会引发新的冲突。现在俄罗斯这种与第三方合作做法，有点像狗皮膏药，只能看着不能打，最多也就是舆论上的指责。好了，关于伊朗、俄罗斯的军事合作，大家还有什么想要补充的吗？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我们一起讨论。本期视频内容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